做俩会送啦吼。半身你会讲扮上熟，你会讲较熟的啊，你熟嘅，皮头呀米头就像腌阿婆咧。今年的全名係小心肝米粉、蛇心冠米粉、小心肝。那炸婆喺食到嘅話，叫講已經同好食，唔過叫佢個問題。乜嘅？因為冇解冇問你嘛，我唔知嚟講啊。俩係設計，設計。哦吼，該麻辣醬可能會強香。等一下就打出直播就不一樣的禮貌。你讓你差唔多嘅，當好該美乃知道嘛，嘅其他嘅獎並獎下係哦。歡迎學佢，所以要看節目啦。忠實觀眾。Hello， 各位電視機前面觀眾朋友，大家好。還有所有現場嘅鄉親朋友，大家好。我楊淑坤，一家之主，我係民族。係東北強。今日當發現呢來到苗栗，閒假呢哦，咁樣樣當到熟識嘅好朋友來哦。原本嘅來賓吼，聽說為了好好紹介一下，非常的神奇哦。不過先來看一下今嘅師傅。我們超馬上想分享到嘅係你阿謝玲師傅。好，謝玲。阿謝玲好，還有盧準備盧師傅。大家好，我係盧師傅。阿邊光頭。三下來呢，我哋下做厲害嘅，當時看到人組合就係阿姨帶啲愛神五強下來比賽，讓天燕姐、老畢娟姐，大家好。好可愛，天燕姐係我老朋友誒，我以前客莊好味道呢，有一啲接過。加不加做成你當有名，唔怕聽上來講。好，來，看一下咱最近我發揚到嘅係親姐妹哦，來自台福嘅眾家領老翁平義。先來講看呐哦，天燕姐、老畢娟姐都有嘅公關來嘛哈。對。苗栗嘅公關，而且呢，佢哋都係算係台灣一下嘅新著名。加來到台灣，幾久嘅時間呢18年。18年呢。阿姨就20多年。20多年，正統的台灣人了哈。係啊。嘅公關有那道邊嘅好食好料嘅老太太小幾下。苗栗公關的話就出山烏味啊、鳳爪啊，像好料的話，像我平常啊同阿姨東家去山上看夜景，同遊世界東家，下巴有機會可以分享大家一個料。而且呢，呢套公關法好像是李天燕姐作為這個鹽焗雞，佢老故鄉的米頭帶出來當真的。對，謝謝。有個嗰種雞哦，對，鹽焗嘅，就廣東梅縣的客家名稱。廣東梅縣的鹽焗雞。香港機都今日很大來哦，等下嘅食材會用到啦。等下就可能咯。來，看一下咱水吼，介紹小嘅呢個嘅師姐有啲勁吼，你做嘛嘅嘛？做嘛嘅？個嘉玲姐嘅態度係做嘛嘅你嗎？什麼？我最怕的警察。哪一個？嘉玲姐。把他帶走好不好？終於有警察來啦！但是要修正一下，不是警察啊，我是警察裡面的行政人員。哦，好的啦。姑嫂，你認識當到警察嚟嘛？啊，對啊，我的座位都是。像呀，警察嚟來捉機啦。對啦，唔做乜嘢擺死咗嚟捉。基本上就係一個男人嘅對好，今日帶你打電話哦，電話查出來哦。呢條菜係來自台夫啦，吼，台夫咪係凍這樣嘅蔬菜啊。我老講有一個江湖傳說，苗栗嘅台府係散講什麼嘅？真的。真的，我們苗栗人都不愛用。你看基隆沙你是地嘞，你哋基隆沙做媽媽咯？用幾多沙你地嗎？自己報上來。真嘅，好出來。你煮一台幾多歲你地嗎？你自己講。10歲吧，27歲。老眼用台。27歲。天啊！用嘅春衣啊！要被真嘅保養得當好誒。山上好山好水啊，後山後山用了。是小介嘛，台夫又買好高好料，直接介紹你的保養秘訣。老大家還係講一下啦，台夫用嘅推薦大家去個景點。我係到台府8分呢，大湖8分孝利里那邊最有名的就係姜馬岩。姜馬岩當真的，嘅薑汁奶茶嘅雞酒吼。對，啊我呀就嗰邊有出山當到，像我去干每家都種當到梨嘅，水梨當好食對。啊各位姜馬岩他們去個了行看看呢，都在4點當到姜馬岩，都在看家嘅雲海。東江嘅雲海係人家台灣算數1數2嘅雲海。真嘅。對。係啦，我講台府哦，真係當到寶物。台府強會比苗栗還較有名誒，大家都知道大福草莓，台府嘅草莓啊，有上次有多年含啲苗栗都難，不過都知道大湖。好，我是安用以後，大家都看一下今日嘅比賽。
料理大屌絲，大家顧客都要算係自家嘅好美食。兩嘴愛啲寒天嘅時間地度，用帶來嘅秘密武器，做出一出最戰鬥嘅世界料理。到底哪家嘅美食會較上癮呢？一家之主，跳下來大屌絲咯！有到位呢，我老娘不卡嘅呀的秘密武器呢，就拿出來變一下誒。既然呢都講過呀，當有咩鹽曲嘅，我看到屁動就啲嘅。田面姐，老太姐講一下，今日帶來秘密武器嘛？我今日帶來係鹽菊嘅，但是我做係客家醬油嘅。正統嘅客家鹽球呢？耶哈會比我還好。坐在家裡有看下嘛？我師傅看一下啦，你看。阿姐，我先老英講哦，穿過來是唔可以穿轉衣嘅。係姜嘛，佢係用姜嘛。好嘞，好嘞，好。放屁股啦！他們自己做的鹽焗雞啦，哈。香啊！咁我哋係上啦，哈。班上出來，我在個料理。要還回去嗎？逼巴你。我等你係講板上數，你係講一熟嘅，你熟嘅，知我者莫若你。咁今日拿下嘅來變翻馬料理，客家醬油鹽菊嘅，因為台灣我媽媽當好食客家醬油，所以我用當小娘我媽媽，所以我把我媽媽家常菜拿出來替白拿出來做。哇，都人家鄉都會做呢出菜嗎？因為我未當好食客家醬油，就是用老醬去煸，然後鹽菊嘅做好時間拿來炒，較香。客家醬油啊，哇，冇試食過誒，嗬，等一下就好好拿出嚟，大家品嘗一下，身上面來上一下媽媽嘅味道。好，好。好，我看一下哈，咱隨便咪帶來當厲害嘅秘密武器哦。先對老大家講，你係馬介。老太師。哦，老大家講一下，你吼，這個吹頭戲啊，有什麼厲害的地方嗎？傳過來呀，這個啊。可是我覺得你們會傳不回來誒。對啦。也用一條曬嘅，也係另外媽媽家就自家種嘅老皮咧，阿哥拿來自家實自家曬嘅，佢一條凍辣曬嘅，係啊，咁樣香。啊，今日哪裡做馬介料理啊？也愛做上鹽阿婆嘅米線，上鹽媽媽嘅米線。所以你係咪係阿婆啊媽媽傳下來嘅米線？係對。非常期待，介下面就講到，你係個講得到外國食唔到嘅梅頭。上鹽當難做出來嘅，上次做出來會越上鹽呢。目的標下來嗬，邊炒邊鹹。好啦，唔怕不慣用誒，我先嚟摸一下兩嘴，睇起來有信心冇呢？有。馬上就嚟比賽咯，倒數3、2、1，搶開始，開始咯。你有試過嗎？我有試過，我有翕過啊，佢喺當道變化哦，佢真係當新聞，交來到台灣嗬，自家學生人當厲害啦，佢真係當用心。嗰個經驗用路咁樣做當好，當堅強嘅嘅細妹，真嘅，來看啊，好，來喲，先攞個糖哥碧娟姐係人乾媽係冇？豬雞鵝羊拌做怎麼好選？鹽菊嘅方法係用沙薑先醃過，然後用粗鹽炒花椒八角，然後我早上在家裡的時候，我有先醃製過，然後先小火慢慢的煎。我想說，因為時間的關係，我就煎到半生熟，先撈給師傅，先慢慢來燜給煸。你看，唔是少有時間哦哈。但是我之前係用那個文昌土雞一直煨炸嘅，今日要用雞腿，所以我用呢種。因為正差。煨炸嘅。哦，速度問題啦。對，因為你係比賽啦。對對對。那你之前有吃過什麼不一樣的口味？鹽曲嘅真嘅冇口用啊！之前冇試過，冇試過誒。當中都講廣東來醃啲油嘅哦。放上去。哦，梗係蒜條嗬。不是薑。薑。不是都廣東來醃呢？客家料理老台灣呢有乜整茶咧？我們廣東梅縣的話，它吃的話會比較鹹香。不過我真係講，看到佢用3年啦嗬，用來台灣成塊用當努力呢。有到當努力都要特別做啲出年頭天啊！
好啦，等下都做出来啊！你不会那么紧张，先做。等一下都做出来哈。好，做的好，很用心，真的很用心。阿姐，哎，今日俩吐出来吼，这个想念阿婆嘅梅是系嘛解？我哋迄个山东方较无乜嘅好食，所以啊，毋过我哋以前拢爱听阿公阿婆去山东做事。啊，去山东做事呢，真的较无蛮好食。阿婆都甲都会准备到一些人搭本身嘅食。哦。啊，一香水当简单，每日食起来嘅米汤，你就会想到个阿婆啊，妈妈食嘅生嘅那种感觉。因为讲真嘅头摆，那有安好有肉好食。对，真嘅冇。落片洗澡已经当幸福嘅吼，又甲香又茶饭。对啊，又甲迄阿婆啊、妈妈叫做七家刷咧7家钟嘅。我日行嘅款嘢，那出来个菜挑丝哦，系皱皱嘅，咁讲俩系湿湿解。啊，金水啊，金水啊，金水。等一下啦，平溪姐，我在切肉丝。平溪姐，人家素烘嘅切丝，嘿，做嘛切 S？啊，皮头呀米头就上腌阿婆嘅。里面全名係小心肝米粉、蛇心冠米粉、小心肝。平溪姐，人家素烘嘅切丝，嘿，做嘛切 S？超人妈妈。哦，我是一个超人妈妈。那你是 M 还是 L 吗？怎么说？我没有。怎么说？你本身就会一个 super mother。对，因为我要忙小朋友，要忙先生这样。你俩还有专职做家庭主妇。对对对。今日准备个猪肉还嘛个猪肉？这个是那个什么猪里脊。对，类似猪里脊啊，我要给它切成丝。怎么个切细？以前我们只有萝卜丝啊，现在自己就加一点肉啊，然后配饭吃。呀，还好就切的嘛。拿来，我出口来嘞。唔怕，要做得比较炒的会较香。哦，啊，你两差差几多岁啊？5岁。5岁。她是2姐。哦，还有最大个哦。有。对，还有才记。你不要跟我说最大的那个更厉害，生6个。没有，他4个。不是等差级数哦。不是。啊，该下阿姐讲到阿婆嘅故事嘅时间，你有经过吗？有经历过同一段时间吗？有，全部都有。哦。记得先，我后尾都爱听阿哥讲。我想要用手。所以阿婆嘅梅都你来讲咩，都非常嘅熟悉哈。对。我们的爸爸妈妈比较早往生呐，不错就父兄父慈。对，亚胎吧，亚胎我的4姊妹就互相帮忙，互相。啊，亚都係夫圈的嗎？对，全部太不有就給佢煙頭，都退中，都給佢艱苦一些咧。難怪感情安好哈。唐有冇拍故事已經當感通咧？等下來看，老娘感情變到了離地度，點樣養3000元轉去？好，加菜見。好，好，來。應該看凍豆丸了係嘛嘅？那個是醬油。哦，該下別個。對。要生意，因為趕怕會剪到爛哦。對，然後再煎一下，然後。冇來挺同好誒，讓它放一下。所以擺盤嘅部分好咧哈，等下是應該染腳蓋嘅哈。對。等下你要會炒嘛個醬哦。然後我就用客家醬油，然後你放進來。哦，薑啊跟那個彩椒一點點。好。要黑雅姑想會做飯嗎？我是想說要拍節目，顏色比較跳脫，我就加點彩椒、紅黃椒下去。平常我媽媽就是用那個老薑，用薑馬天呢，好像安尼做出來色較正。台北我爸爸媽媽來台灣嘅時陣，我帶佢出應該要食鹽焗嘅，結果佢看到片人咧係用客家醬油，係不真啦，我媽媽就教我做。你要點點啊？點點啊？放進來。凍醬誒，還有乜雞？還有乜雞？香菜末。哇，你是最好的小助手呢，媽媽好棒哦！一切出來凍手腳酥腳吼凍腳。做時間。媽媽，你平常哦挑白係做乜嘅挑路啊？我厲害係你中央都傳糖過啊。難怪。冇聽下麼？不是。啊，你好了。哦，咱就蓋爾該本身係鹹蓋哈。係啊，鹹味。提味一下啦。鹹味。可以起鍋了。哦，所以看起來差唔多咯。對。要看下咱水。好，小心關火哦。好。要不用乜嘅？梅頭麼？不用鹽。你打要起頭油哦。嘿，這樣有鍋香哦。切米當起頭油，冇會辣喎。哦。家下要加點米酒落去嘅，佢會負責粉，然
它加掉胡椒粉。哎，抢到呀！唔会，做有安尼米头。这阿婆是安用做，对。七因为用咸吼，七醇红汤有香。因为佢本身系咸嘅啊，佢係肯要加鹽，你係肯加調椒。那个呀就倒落去。然后吃看哦。我做嘅還有一些泡泡嘅，我俾煸到了。那唔講呀。嘅羅佩西啊。冇暈啊。係啊。啊，頭擺阿婆是安用嘅，除了冇加油之外，全部係強用係冇？嘿，從嘅啦就係喺挨度上落上加落去嘅嗰種。哦。咁加用嘅方啊，你倒數4、6、5、7、3、2、1。時間到，拿送出來試試看啊！亞冠地度哪一部卡米西較好食咧？嚟！哇！掉出也嘅泰菜，也煮起唔看，樣樣都有廣東梅園來嘅家鄉菜色咯。家嘅喺度太湖上好來阿婆嘅好米西，上癮。先來試一下風趣嘅料理。哦，好吃哦。做料理節目嘅主持人用嘅眼很遠哦，做眼幸福，用要咁嫩嘅。天燕姐，也煮開部卡米湯嗎？A 就媽媽米湯，客家醬油鹽焗嘅。碧娟姐，你吃到嘞，好吃嗎？好吃，當好吃，剛好吃哈。滿意？好吃好吃。好吃哦，好吃覺得哦，一點骨頭是全是腿啦。關上啦。嘉玲姐，你覺得怎麼樣？很棒，怎麼棒？挺新奇的嘞。夠味。夠味哈。我覺得唯一可惜的地方哈，這個窮少嘞。你管管張醫生啦。好的，關心係男士嘅。啊，皮頭飲米頭就上飲阿婆嘅。除了有彩頭絲嘅香味之外，該胡椒粉加裏面嘟嘟就一天都胡椒粉。天燕姐吃的好吃，很香，拿來配飯或者做肉包都很好吃。客家菜包，我當真的。碧娟姐知道呀？有，好香，蘿蔔絲的香味好重。什麼東西都好重。對。整個又拉米呢？有啊有啊。自己繞旗卡拉票一下。讚。啊冇咧啊！大哥講多掉啦，平時換你講。換你講。如果有白飯更好。白飯。啊，怎麼沒自己帶？我是這樣想的。我知道係又拉鹹啦吼。因為阿婆嘅梅是跟上山煙台就安用型。整件係安樣，當然嘅時間冇按豐用，一下要加料落去嘅。唔過呢，重點係記得要抒發傳下來，像安樣。細路劈咧、白路劈咧、細路劈、細路劈咧，也就阿婆嘅精神。今早嘅時間馬上就到了，提前呢小搶謝林師傅搶本分數。啊！謝謝。好，唔係嘛，你下看一下阿邊個搶本分數。哇！飄手。好，先來向謝林師傅搶功。我做埋嗰本嘅黑豆腐、黑果粉咧，知道以前咩做嘅原煮煮骨頭順。嘟嘟好熟，更厲害，仲嫩，很嫩。啊，你咧，我做乜冇俾羊咧？我做喺邊經營炒家下肉啊，我小個醃一些些的米絲落去。哦，先滷一下。嘿，先滷一些些調油撈酒就好。你吹不是整件當好食。嘿，吹不是整件當好食。又香又有嗰種嘅甜味，冇糟蹋。冇糟蹋。嘿，好，安子姐。能都當好啦。伊冇本攬水嘅眼睛19日扎啦，因為佢19日票。沒有。都想打電卡呀。阿邊個關於個？呢兩片很都有加嘅特色啦。一邊姜媽配點加應該強下先嘛，但係強下先嘅即係講感覺有一點點糊塗嘅感覺，因為你想講嘅配點強下先啦，冇配點單純是個肉凍好食啦，只差一啲啲樣嘢。呢一片也沒有差一啲啲嘅調油，其實就係好多一啲啲油會很好香。還有你聽下講嘅，你咪中意嘅蔥頭嘛，你咪就加一啲啲啦油蔥啊，咁就會很好香。其實兩片咧各有各家嘅味道，全都厲害啦。謝謝。恭喜。謝謝。好，唔怕體育館呢，正經係國家本地，講正經又有故事又有好米絲，都
各得到1分最好嘅成績咧吼。接下來呢，今日就來看一下阿斌師傅帶來嘛好料嘅，我來留大家分享咧。夾夾出題菜。哇！呢個係阿斌師傅，我來留家數呢豆本太切㗎嘅吼。先講一下今日出名係乜嘅？今日出名係小心肝米粉，蛇心肝米粉。小心肝，咩梗係小心肝？哦，小心肝。先看一下有關食材啊。小心肝新的來了，辛辣咧有麻辣醬，哦，麻辣醬肝有2種，一種哦係嗰啲粉乾，處理好粉乾然後嫩，還有一隻係干貝醬，SO 醬啊，你其他的市場你一般炒米粉來別香的東西，可能就下邊香菇、肉絲，最主要還有一個脆布的香梅。安呢啲今日嘅主題係乜嘅冇？啊，夾夾出題菜哦。係啊，所以實收到啊。夾夾差唔多10秒就好咧啦。冇愛夾啦。好，所以夾夾哦，肉像見到有炒個皮絲咪強濃，做啲用到米酒啊，還有胡椒粉，用到調油，本嚟肉啊本來是有鮮有梅頭。咱最緊係受到了。炒嘅些咪還有什麼？肉嘅部分有嘛個 TPO 先嘅麼？其實也是少叫強濃鮮個嘅里脊肉，然後因此做得咧。同個香菇全部看，你個底應該香菇會浸乜個？浸酒。好，咁啦做得皮下又好香哈。做乜個愛浸酒啊？因為浸水嘅梅頭是會走太稀啊，米酒到水1:1，讓因浸下去。浸回幾下好啉酒啦。哦。你啦，佢浸過嘅酒啊，佢會做得多。頂下去做炒。我用多啦。師傅老大家講，因為你係粉乾嘛。係。乾咪要分多種啊，做乜嘅聽錯？粉乾起身做得，但因為粉乾愛炒一些，叫做好嫩啦。有啲要處理過嘅，是會好香。用乜處理啊？有啲佢要煙燻過嘅，因為好香。你切夾粉嘅嗎？1800處理嘅。1800分嘅。好，米粉嗰啲下去。米粉先落去燙一下。啊。大家應該都會。讓佢是做一罐米粉吧，嗬。煎點之後咧。落皮乾，炒香。哦。不乾用下去，一冷油冷火咪唔怕，就直接用下去，因為你係本佢別香。但是我你講要處理過嘅是做唔得，像你係干貝醬處理過做是做唔得，係炒長球，還有啲麻辣醬咪做炒長球，因為炒長球佢是會糊。炒火辣會嗎？會炒火辣是會糊咧。哇，剩下來就精華咯。我點聽冇？你有做唔得？也就發現冇叫炒皮香嘅時間，凍昂我要空下了，這樣有排咪煸嘅到煮肉。要煸個陣會香啦。對。cái lô phết con Hàn Quốc ấy bẹt tỏ rằng nhiều香。等一下炒粉乾個時間幾會散體冇？唔會，係。一處理過唔會啦。處理過唔會咧。粉乾呀，粉乾去哪買啊？按超市是有咧啊。哦，真超市有係。我是而家嘅點心店是有啊，小吃店。哦。好，係。呀，乜嘅辣椒就來啦哈。會炒到哦，大家看到嗎？有沒有看到？唔係直接加落去哦，要接觸鍋面來炒，才有鍋香氣。對。解下解飯係 XO 醬，係。好。哇，好香哦。大家日本炒米粉全部標碼東西啊。香蔥油、胡椒粉。而且這個冇用到蝦皮呢哦。有啊。有啦，當作介紹是所以先冇注意湯啊。我剛下線了。落皮乾落去，出個落下子。我認真啦，警察咧。認真咧。警察咧就這擺乾啦，認真啦。跟麻辣醬可能會調香。等一下就打出吃飽就不壓的臉哦。呢個聊天係聲音好學的。聊嘛該。聊係秘密武器。可以講了。我認真啦，警察咧。認真咧。警察咧就這擺乾啦，認真啦。好，呢條係米粉嘅水啦，呢啲。哎，還有一句啊。喂，你要注意咗咩做得係？係阿姨。湯。有嘛該？湯。好，米粉下以後就咁樣嗦一下。哇！
大家看澎湃哦。哦，今年还準備背咗來啊。係啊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要是把肺干阿牛就開講啊。對。所以這粉乾是不用先炒過，也不用先煎過。要啊，係炒咧啊。本身係熟嘅啊。本身就熟嘅。粉乾本身很熟嘅，這叫切盤就做粉乾。新鮮的豬肝那轉來，滷鹽啊，滷鹽酒，黏的，而且一塊一塊哦，黏的，滾滾的水燒下個，再在鑊頭用滾水煮薑麻水，煮好，一片豆啊粿，地巴粿煮好誒。哦，安尼啊，滾的就當火，滾的就切火安尼啊。哦。師傅差唔多可以起鑊咯，家下要做同做，大家冇看到吼。用啲昆菜啦，香油薑下。要我當認真看。他要耍帥，一直等你們看。哎呦，炒到上色就好了啦。哇，米粉先落去底下這樣種料。安尼擺喺凍醬哦吼。等下就裝個料落去咗咧。料先圈皮好來，啊，向下炒，啪啪啪。這樣子擺上去就很精緻哈，按醬。哇，5星級的哦。不是編一個容器吼，就做掉都冇用那個場合哎。可是我現在有一個想法。大概。主廚，你有沒有女朋友？有，誰應該咧？我會有女朋友啦。冇動作都有，即係介紹誰啊？這不該。今天還沒結婚呢。我斷了他的情緣。我們總要給他點機會啊。還沒哈。誰先個米粉？阿牛去後勢嘍。哇！小心肝炒米粉，你係買係嘛？沒，我叫我兒子們。來，越殺越不遠嗬，請加大，來，謝謝。哇！那風乾好嫩哦。哦，炒米粉就按用炒。香菇尖椒嘅米粉吧，正經嗬。一般嗰啲炒米粉嘅內殼咧係用嘅胡椒粉啊，誒咁應該啲係用一點點嘅麻辣醬。嘟吼，唔會咧。天燕姐吃牛排，我覺得麻辣醬好香。你先生，你今天是碧娟姐吃牛排，好吃啦，冇吃啦，因為味道哈比較重一點咯。它有米頭哈，有米頭。天燕姐吃麻辣醬跟干貝醬去炒米粉，真的好好吃，好好吃哦！想看他很愛，他很愛。啊，改下吼，嘉玲佢講吼，真緊要整個酒下香吼。對，香菇經過酒當香，味道也很有。我們通常都是泡水泡一下就捏起來了。對啊，還不成辣香。這樣有下次學到。有學到一樣的，真的。平心起到哎。我覺得第一次吃到那個干貝醬加那個蘿蔔乾，好吃，都好鮮哦。你本身有食過粉乾嗎？有吃過。你講冇按用綁定強下雪哦，沒有配着那個米粉這樣吃過？沒有。我覺得它的口感好特別哦。口感特別。按用雪落去以後吼，觀眾朋友做得學一下吼，米粉做得做出性感構圖嘿哦，就是這樣子做。麻辣醬，到嘛個干貝醬 XO 醬嘛。你這個做湯嘅未做得啦，像麻辣鍋嘅印沙師會用嘅凍粉啊，用米粉啊，你未做得酸辣粉啊，未做得你係風雪啊，用嗰啲嘅米粉嚟做。嗱，對香港啊，我家婆喺食到嘅話叫講，一聽同好食，唔過叫一個問題。乜嘅？因為不解冇問你係嘛？乜嘢嚟講啊？你係設計。個正經同站到，個辛辣醬唔可以講正經辣，提些米頭甜甜嗬。咁大把雪炒米粉嘅時間哦，至於醬雪嘅只皺皺嘅，唔夠料唔會哦，越吃越起勁。濕潤哦，當濕潤嚟呢。好，大家慢慢食，等下喺度繼續比賽哦。唔講呢，緊張嘅時間要到位哦，呀最背面一關呢，極天勝負嘅，頭前1-1咯，我問你，我拿獎金也拿禮物。馬上就來進行最背面一關的挑戰。
把边料理网。两嘴爱伫寒天嘅时间低度，用指天嘅食材变化出无穷样嘅料理。亚冠唔但将爱比面食，没有比创意哦。到底爱嘴真系正经嘅把边料理网，一家之主，人哋谁来上菜了？好了，观众朋友看到一個農場呢，就來推想一下，到底都苗栗你會丟出乜嘅好嘅食材咧？吼，今年吼拿出吼我们大湖特色啦。好，莎莎到考慮本大家看哦。哎呦，你係ran葱嘅嘛？強梅嘅大家睇看。吃婆味，吃婆味，海落温度吼，內婆哦，剛才之前有去做過幾個邊嘅吃婆味酒，我去哎呀當針到誒，咁而家就吃到要做邊乜嘅料理咧？烤嘅嘢啊，烤煎啊，就凍好食嘅，去身體啊。啊，我知嘅，攞佢切到一塊塊嚟變做客家炒肉。哎呦，沒做得，也係那是炒盤沒做得，沒做得咯。等下呢，睇起家就實際嘅來去吃看呐，吼，有想法咧，吼，有咧，吼，對吼，老婆咪試過掉出來，吼，睇起家係有新鮮辦法，馬上來進行最不迷關挑戰。那樣嘅吃婆味作為延長，做得變出乜嘅把邊嘅料理咧？風吹帶來菜苗係乜嘅？美好時光，美好時光。係啊，那時節啦，吼。對。好，來看一下咱最帶來嘅料理係乜嘅？吃婆味鹽蟲下公塔。吃婆味鹽蟲下公塔。哦，這個是 rap 咧，這個好下公塔，下公塔。比賽馬上倒數，3、2、1，將開始。開始。我做工要管真係難呢，因為鹽蟲就是要突破，我唔知人家都係順利而創意也很用的啊。因為有一些吼老嘅鹽蟲吼，吃起來邊轉一邊用。變高，就是他們變，或是薯條吃起來變馬鈴薯，變回去這樣。你還沒走得啦，很難呢，咁麻煩。要維持主角，主角喊出來就好嘅啦。來看啦，好，要熱鍋嗎？對，要。哦，啊，這已經開始同咗了哦。讓你問一下哈，因為剛才就討論嘛，吼，你要ran蔥吼，我自己做嘅麻辣醬。麻辣醬兩條切片。有比剛剛盧師傅的香嗎？我自己做滷味的，自己炒的，用我們那個家鄉的那個四川油滷的做法。哇！讓嘞，因為今日係阿千爸賣落呀。昨天應該是會賣，現在也熟嘞。哎呀，那你們這個有什麼特別的地方嗎？然後你幫我切菱形，我先用蔥類呀、姜麻吧，先撈啲油先。煸過以後，我再用大紅袍、辣椒那些、豆瓣醬那些下去炒。哦。然後你幫我點，這個也切，全部切一樣是嗎？啊，全部切切菱形。迷惑時光哦。對。這個也在熱鍋咯。好。哦 ，tomato 也切薄片哦。我想要擺盤式。第一關跟最後一關都吃得到你故鄉的味道嘞。對。啊，先撈大家講一下，你都要今日做嘅美好時光哦，要買個忌口，然後貼片嘅蔬菜。然後就吃婆味香腸，然後本給煎到兩面有一些的擦，然後給色起來個較香。然後我煎擦起嘅，然後我就用紅腸仔，然後給洋蔥將下去炒，我自己做嘅麻辣醬。哦，哇！不過吼，cái麻辣醬可能會挺香、挺好食。啊，結果食唔到嘅熱鋪嗰個梅形容嘅。唔會，因為吃婆都地都係吃婆酒，吃婆酒。對，佢唔會上衝突的呢，應該係做得。喺講真，佢冇辦法，等一下就打出吃婆酒，不應該就禮貌。加碼一下，好，先夠你，等下夠了。好。啊哦，準備嘅料全係聲音好食的。兩碼嘅。也係秘密武器。可以講了。草莓醬。草莓醬。哦。加了一點。破個醬哈。果醬。加了一點草莓的元素。可以去搞臭味嗎？啊，也唔係去搞臭味啦。就是細細的嗰種草莓果醬嘛。對，草莓果醬帶一點草莓元素。咁樣嘅太從頭會切冇？哎。因為平時啊用切的方啊，咁怕佢會切到水頭。對啊，今天把頭都切到啊，給到位哦。
安用下家啦吼。係啦，姐姐來聽數嘅啦。你看，所以記得就準備個熱泡嘅果醬啦吼，所以等一下嘅熱泡嘅梅子可能好沖。應該停手啊！當然啦，冇是會超火啦咯。阿公要吹苗都嘛該啊？乜嘅？哦，安沖哦，我只記得就乜嘅塔。下公師傅嘅煙囪下公塔。記憶力不錯呢。喺自家按來係冇？也係阿姐按來。哦，批到師傅會向面。你這個剪了，是這個佢個香梅就出來了。所以等一下係做就要從西式嘅做法咧嘛。要加西式嘅做法。你下ran葱煎嘅時節要加油嗎？冇。下講係熟嘅嗬。熟嘅，通熟嘅。做乜用拖一扎一扎出來啊？切碎。你係白盤嘅嘛？啦。白盤，最尾嘅盤都係兩隻咯。咩都呀？先不用俾那邊撩啦。等一下，假使要得到獎金吼，就想到千萬用辦法咧吼。帶媽媽過母親節。安又好吼。有哦，佢當又好哦。你讓你差唔多嘅，當好嘅美奶知道嘛？其他嘅獎獎獎下係哦。歡迎學你咧，所以要看節目啦。忠實觀眾。最尾嘅盤都係兩隻咯。咩都呀？先不用俾那邊撩啦。他在找事情做。先不用記在那邊撩。來，謝謝。我來記個可能留起來會變到蛋糕呀，其他嘅切油樣。有我哋，老師煮早先剪一包誒。好啊。師傅，你大白吼，可以處理醬嘅時間先會炒過，像果醬愛嘛？果醬應該唔是啦，可能佢哋會做乜嘅方式啦，應該感覺佢哋會加落去用咗美乃滋去攪攪，其實是唔是就個炒過？因為炒過應該會梅頭是會燒得冇人香嘅。伊讓你差唔多嘅，當好嘅美乃滋啦嘛，嘅其他嘅醬變香下係哦。歡迎學你咧，所以要看節目啦。忠實觀眾。忠實觀眾。好了，來幾片咯，哈，等下都進來哈。謝謝。哇，麻辣要來了，要吃米頭哦。好。我有放。好香哦，幾香嘞啊！哦。冇緊張，不會。天天亂拍呢啲係冇緊張，還有時間，還有時間。等一下，假使要得到獎金吼，就想到千萬用辦法嘞哈。有啊，怎麼花？帶媽媽過母親節。安又好吼。有哦，佢當又好哦。哇，這個辣度，哎呦！cái辣醬吼，基本上是係辣甜甜，也係有其他。有香氣。花椒係嘛？都有按用異國料理嘅感覺。等佢熟解一下呗。古種按用就好嘅啊。對。有吃過米頭誒？有。按下嘅醬是咩冰誒？我已經放了。哇。剛我已經全部放嘅，全部放好了。爆香一下。我說最主要就係鴨飯咯。嘿，佢要寸一啲啲做得，看馬上會帶出嚟啦。真東西。要發酵嘅梅子嗬。有。好，今日就天天俾熟水，等下就好誒，哈。好，你過去看咱水了哦。好。按台地哦。等下切。切到凍醬誒，像金塊、金條一樣。我用會是按台渣嘅，吐司做唔得咯。因為它這個可以當漢堡，夾進去。對，它有點就是像那個漢堡一樣，有沒有？對。Sandy，出過來。關火了，好。香腸。咁樣有冇梗係貴挑嘅草莓香腸就不用意思，變大漢堡嘅。強怕你等下講嘅你按難使用咖喱，還是要讓它稍微變形一下。煎好之後，對，做沙拉啦。對，沙拉。然後現在我又忘記菜名了。馬個塔。蝦公塔。草莓香腸鮮蝦塔。對，草莓香腸鮮蝦塔。係啦哈。厲害。平時問一下哈，個地北都有生的瓜，還有乜嘅？洋蔥。還有鳳菜條嘛？還有紅車嘛？tomato。對哦。還有沙拉嘛？有沙拉。美乃滋。然後草莓醬。
哦，草莓酱係攪到加一香下，点进去，对。我覺得這個很厲害，也給中料懂厲害。沒凍對西啊，你看這邊暗熱哈，吃這種涼快的，信不信是凍送快？好，那我們先來倒數。好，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時間到，馬上就來吃吃看哦。也給你用吃破的煙草，利用烏卡八邊出的料理，乃烏卡較好食呢。耶！哇！來到苗栗呢，前半做我們的甜餅體也給吃破味，下半呢就拿呀吃破的酒作為吃破的煙草來變化料理。先來吃吃看風吹嘅，好。哦，中料調料好。好香哎！麻辣。哎，我計下姜扒嘅事情冇發生呢。冇吧？cái giòn哦，凍辣凍香，我很少在食得到你鋪嘅美食。大家中真好香。天燕姐知道嘞？吃不会那个烟肠的香肠的味道，还是有它的香气在吼。碧娟检测嘞？有香很香。有香哈，哥哥你的那个麻辣酱好棒，有卖吗？有，平常有在做，好吃，好吃。等一下下節目加一下。那邊啊哈，有嘅話最好食的呀。哦，東河選，東河選。你們覺得呢？很香，這還有麻有香哎，很香。哇，厲害哈！第一次吃，我也第一次吃。對，吃那麼多香腸，不第一次這樣子料理。佢我攞住下個爛葱哦，煎到嘟嘟吼，9起來個時間6起來。然後想你就有一些叉叉哎。好，可是你們那邊厲害了哈。對，哦，食到爆逼逼了，一打一打咯。哇，哎，地北都永遠爆安多東西啊。對呀，全部都給清爽哎。哦，有蝦貢就現半份數，我最好是蝦貢。哦，比東北麵包沒好食，好吃。那胖哦，都送凍軟。我天哪，我已經很飽，我現在還是可以吃。因為照心跳給學姐了，誰個感覺要食咗？早餐，這個一個就夠。全副給金鐘成就嘞。好吃。天姐，你覺得呢？我覺得它的那個醬很好吃，然後麵包跟那個料好豐盛。很澎湃哈。當澎湃，當好食。玉娟檢測嘞。很入味啦，很 OK 啦，這個啦。有食到幾多呀？鹽蟲嘅米湯嗎？鹽蟲米湯落去耶。啊，嘉玲姐，你自己最後再幫你拉分數一下。要怎麼拉？好吃。好，緊張嘅時間呢，馬上就到嘞。先請謝林師傅搶本分數。好，謝謝。等下看一下。很緊張，來來，阿斌夠搶本分數。哎，有點出乎我意料之外，沒關係，沒關係，先來嘗一下，公平。熱水做的真然太完美了，我一看得到，我想講佢可能會贏，因為佢痛苦是一件事情的。洋蔥冇走過水，本洋蔥壓起來，抹個米絲都冇。最後人做了哈，係咪全部洋蔥的米絲？對，懂冇？對對。人家做本洋蔥壓起來，向大爽啊！因為真然講做來當好，而且水係麻辣，不過個最後係呢有鹽蟲的嘅，有個隻鹹，嘿，那鋪唔似咁咩啲，哈，你有那鋪嘅鹹，所以我本意。好，好啦，行擺做得吼啊，少你離譜啦，當可惜，係咩愛用嘅想法？少一鋪。其實你是係講啲嘅蔥頭嘅冇去椒水，還有啲配料嘅比例唔錯。哦。人蔥條少咧。哦。因為那種可以挑條少，但係cái sinh nhật qua沖theo喺度凍澎湃冇錯，但係所以呢個群嘅係主角嘅問題。喺個電腦佢講要恁在講嘅，咱啲沖theo食下嘢，是只
摸石头嘅草莓酱，然后你系梅头针帮伊啃过伊咧。虽然寮村冻碰牌可能咧冻酱，本来喺边冻番糯鸡嘅，你系麻辣酱会啃过伊嘅认葱嘅梅头，但是佢其他一些嘅认葱嘅梅头冻出，因为是个贵地嘛，伊咧都系用切一些的红烧咧，是梅头是摸咧，对，所以做到冻酱冻好啦，是政策都了到，係。六嘅政策，唔過呢，主要係你看兩位評審都有講到，人嘅創意係非常好嘅，是比例夠調整，人家太從頭勾來勾去，係就 OK 嘅。故說呢，我自己私心覺得我是很愛藍隊這一道，謝謝。故說我睇下做好起來。比賽輸贏冇乜嘅，贏老輸都係第一名。啊，今本年呢，風吹得到3票，藍吹得到1票，我一下來頒獎嘅哦。恭喜風吹得到3000元嘅加菜金，耶！哇，你看，咱最俩礼物没动好吼，请姊妹啦。好，俩礼物还有按到吼，9红不沾钻石生汤锅，两家做咧强下用，哇，恭喜恭喜！真的，阿娘嘅話就做得團圓。那團圓飯嘅這用啊團圓的煲嘅，他們大家庭呢，因為姐姐要做盆太好食了。好了，天燕姐要不要來參加？有乜嘅心得？老太下講一下一個。安子說謝謝大家，因為我幫我媽媽台北上亞嘅米頭帶來也替拜同人分享，然後也拜做吃普洱香腸同麻辣醬，我也係替拜做創意料理。然後安子說評審委員本來得獎，謝謝大家。那恭喜你都不叫出來啊！非常多感謝你啦，動用心呢。咩你哦，你喊什麼都廣東嘅每人嘅美食嘅，謝謝你，謝謝。碧娟姐歡迎來老太下分享一下你要拜參加心得。感謝大家安子聲。好，對啊，謝謝。好，兩下玩你個藍水啦吼，學到經驗就是贏家。老大家講一下，今日都會參加咗嘛感想嗎？其實今日來係我妹妹湊我嘅。我也就想講把老母卡每家嘅嗰種愛想念帶到一片來。對啊，就多籌備有母親節，我也就姊妹全部都聚在那個台中。對啊，啊，嗰時今日就想老每家嘅就想念愛帶過來一片。誒，知道你要先講啊！睇下你一下肯記得有啲阿婆嘅菜挑絲嘅美食啦吼，真的好好吃吼。啊，平時咧，有冇請你阿姐窮下來？就是給他一個像母親節的禮物這樣，就是帶他來玩個經驗這樣子，玩玩看這樣啊。主要就係記錄做哈。對，有參與到這種活動，就是一個很好的禮物啦。哇，那這樣子的話，這個鍋子就不要拿給姐姐啦。對啊，我送給他。兩個人抱一下。哎呦，想吵架我們越吵感情越好。恭喜啦，恭喜！好，今日真係同歡喜，不過呢係每日帶定幹嘛，又係姊妹去下來都就發現到一件事情，對做下呢係最做得難吃無卡情感嘅素材，一出料理唔單止係食好食唔好食，天最主要嘅係要食出也無卡嘅情感。最好食嘅菜吼，是會感同人嘅菜哦，就長期良煮吼，做道菜非常有故事，歡迎大家強下來呢個節目來煮菜哦。冇唔錯，依家之主呢就分享太自家，你有特別分享人嘅故事，分享人嘅好美食，行家就算你來各位沒分享，都再過來參加哦。依家之主，你下禮拜再見，拜拜，拜拜拜拜。